70億美元，這是美國海軍史上最貴的一次失敗。一艘軍艦從原計劃造32艘到最後3艘。它最引人引以為傲的艦炮，因為一發炮彈要造價100萬美元，直接被判了死刑。2016年，美國海軍迎來了歷史上最奇怪的一艘軍艦，它擁有科幻電影般的外形，艦首像一把切開海浪的刀，雷達信號只有普通驅逐艦的一小部分，自動化程度遠超當時任何戰艦。它的名字是朱姆沃爾特級驅逐艦。美國曾經認為它會成為21世紀海戰的革命者，但幾年之後，它就成為美國海軍界最具爭議的項目之一。單艦超過70億美元的研發成本，最重要的武器系統155毫米先進艦炮，因為彈藥成本問題被迫取消。很多人以為朱姆沃爾特不是未來戰艦，而是一艘昂貴的失敗品。但是10年之後，一個令人意外的變化發生了。這艘曾經被嘲笑的軍艦正在被重新改造，它將搭載美國海軍最重要的新武器——高超音速導彈。美國正在拆掉它過去失敗的設計，將它改造成一個全新的戰爭機器。朱姆沃爾特將成為美國海軍第一批搭載高超音速打擊武器的平台之一。那麼問題來了，為什麼美國海軍沒有放棄朱姆沃爾特？改裝之後的朱姆沃爾特有哪些優勢？能改變朱姆沃爾特的命運嗎？21世紀初，美國海軍擁有世界上最強大的水面艦隊：尼米茲級航空母艦、阿利伯克级驅逐艦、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這些艦艇組成了美國全球海上力量的核心。再加上1991年蘇聯轟然解體，美國最強大的對手直接原地消失。普天之下，美國海軍連一個能打的對手都找不到。於是美軍開始思考，未來对手不一定需要建立一支傳統意義上的大型艦隊。所以在第2年，也就是1992年，美軍發布有海象路戰略白皮書，也就是後來的21世紀水面作戰艦艇計劃，把海軍核心任務從遠洋制海轉為近海力量投送、支援登陸。最開始，這個計劃衍生出2種思路，一種是高端隱身主力，主打近海隱蔽遠程對陸打擊，也就是 DDX 項目，後來的朱姆沃爾特級驅逐艦。另一種是直接部署大規模垂直導彈發射系統，配備512個發射單元，用來滿足對陸持續威懾，就是我們說的武庫艦思路。那既然是想重點發展對陸攻擊，為什麼不選擇量大管飽的武庫艦思路呢？畢竟它的建造價格大約只需要5億美元，並且僅僅是一艘這樣的軍艦就能擁有獨立打擊超過4000個軍事目標。而相比之下，同時代的一個航母戰鬥群，同一時間內只能打擊不到2000個目標，一架轟炸機只能打擊幾百個目標。本來美軍也確實按照這個方向來的，但是不出意外的話，意外就來了。強力推行武庫艦思路的布尔達上將自殺身亡了。他死後，继任海軍作戰部長傑伊·約翰遜立刻推翻路線，重啟並且大力扶持了多功能驅逐艦科技路線。關於布爾達上將究竟是真自殺還是另有隱情，其實一直以來有很多種說法，其中最廣為流傳的就是軍工複合體、航母系派將領聯手施壓，變相逼死了布爾達。武庫艦造價僅5億美元，採用民用船體改造就能搭載數百枚垂發導彈，一旦大規模量產，會大幅削減超級航母、伯克級驅逐艦的採購訂單。那麼不僅造船廠、洛馬、雷神這些導彈巨頭利潤也會大幅縮水。同時，武庫艦弱化航母核心地位，艦載航空兵體系權力會被削弱，海軍內部老牌勢力利益嚴重受損。所以不少人認為媒體深挖的勳章醜聞是刻意放出的，目的就是持續輿論施壓，一步步摧毀布爾達的精神防線，最終逼他走向絕路。直到現在，布爾達之死也成了美國海軍史上一個未解之謎。不過話又說回來，雖然科技路線代表了軍工複合體的利益，但並不代表這個設計路線就是錯的。關於朱姆沃爾特級驅逐艦，可以說設想非常大膽，不僅僅是簡單升級版的驅逐艦。首先，隱身，美國海軍希望改變大型軍艦在雷達上的特徵。傳統軍艦面臨的問題是噸位越大，雷達反射面積就會越明顯。所以朱姆沃爾特採用了完全不同的設計理念，它採用向內傾斜的艦體，大量設備隱藏，減少外露結構。整個艦體像一塊經過計算機優化的金屬，目標就是讓一艘超過14000噸的大型驅逐艦在雷達上看起來像一艘小型艦艇。這也就說明朱姆沃爾特在理論上可以比傳統軍艦更接近敌方海岸，能夠在敌人發現之前發動攻擊。其次，全電推进系統，這是朱姆沃爾特最容易被忽視，但實際上非常重要的一點。未來戰爭越來越依賴高能武器，激光、電磁炮、先進雷達、電子戰系統，
而這些裝備最大的限制不是技術，而是能源。傳統軍艦動力系統主要服務於航行、照明基本設備，但未來戰艦需要的是一艘移動的能源平台。朱姆沃爾特擁有綜合電力系統，它可以將大量動力轉換為艦載設備使用。最後，遠程精確打擊。美國最初希望朱姆沃爾特擁有一種全新的攻擊方式，不是依靠傳統導彈，而是利用先進艦炮，就是我們說的155毫米先進艦炮系統。AGS 系統設計目標非常誘人，可以利用精確制導炮彈攻擊數十甚至上百公里外的陸地目標。跟導彈相比，炮彈數量更多，成本更低，持續打擊能力也更強。美國海軍曾經設想，在未来2棲登陸行動中，朱姆沃爾特可以靠近海岸，利用自己的隱身能力提供持續的火力支援。可以說，從艦體隱身、防止陸基反艦導彈攻擊到全艦電力系統推進，到未來可搭載激光武器、電磁炮，這些設計即便是現在來看也是非常先進的。但是想象是很美好的，現實很快就證明了未来戰爭的發展速度已經超过了項目本身。朱姆沃爾特级驅逐艦現在最大的問題就是成本。朱姆沃尔特的技術創新太多，這也意味着每一個創新都代表了風險。全新的艦體、動力系統、雷達以及武器，結果就是成本不斷增加，從原計劃的32艘改成只建造3艘，並且由於數量減少，又進一步提高了單件成本，形成了惡性循環。最後，最致命的問題出現了 ，AGS 艦炮需要一種特殊炮彈 ，IOR-LAP 遠程陸攻炮彈。原本預估單價5萬美元的 IOR-LAP 遠程制導炮彈，因建造數量從32艘驟減至3艘，無法形成規模，成本攤薄，最終單價飆升至80至100萬美元，堪比一枚魚叉反艦導彈。用100萬美元的炮彈進行打擊任務，性價比徹底崩盤，美軍無奈徹底停產彈藥，讓整套先進艦炮系統徹底報廢。至此，朱姆沃爾特級徹底陷入全方位尷尬，防空能力不如伯克级，火力性價比不如常規驅逐艦，天價造價卻毫無實戰價值。可既然缺陷如此致命，用途如此有限，美國海軍為何堅決不放棄這3艘驅逐艦？核心答案其實只有一個，它身上有着伯克級、提康德羅加級完全不具備的不可替代性。首先是朱姆沃尔特擁有足夠大的艦體空間，這一點非常關鍵。因為高超音速導彈與傳統巡航導彈完全不同，它更大更重，需要特殊發射系統，而美國现役大量艦艇並不是為了這種武器設計。伯克系列驅逐艦使用的 MK41 垂發尺寸狹小，完全塞不下體型巨大、重達7噸多的 CPS 高超音速導彈，就算強行改裝，也會擠占大量防空彈艙，直接削弱艦隊自保能力。而朱姆沃爾特當年為2門 AGS 巨型艦炮配套地下巨型彈庫預留了艦首整片超大空間，拆除火炮後，整塊區域完全騰空，完全可以加裝4組專用 APM 大型發射模塊，不用大規模切割，重構艦體主體結構，改造難度和成本遠低於新建專用高超音速戰艦。放眼整個美國水面艦隊，現階段只有它能快速搭載海基遠程高超音速武器，短期內根本沒有其他替代平台。其次是隱身能力，未來遠程打擊最大的挑戰是什麼？不是導彈，而是發射平台如何生存。一艘軍艦如果攜帶價值數億美元甚至數十億美元的武器，卻很容易被敵方發現，那麼它的意義就會下降。在現代戰爭中，偵察能力越來越強，衛星可以發現大型艦艇，無人機可以擴大搜索範圍，雷達可以遠距離探測，所以未來攻擊平台必須具備隱藏能力和突然攻擊能力，而朱姆沃爾特的隱身設計正好符合這種需求。如果未來某一天一場危機爆發，一艘朱姆沃爾特級驅逐艦依靠低雷達特徵隱藏在複雜海域，等待目標信息確認，然後打開導彈發射系統，數枚高超音速武器升空，這正是美國海軍設想中的未來海上打擊模式。最後是現實和未來的雙重選擇，亞音速的戰斧導彈飛行速度慢，極其容易被攔截，所以美國海軍急需一款高速、突防強、射程遠的新型武器，填補戰力空白。除此之外，朱姆沃爾特級是全球首批實用化全電推进大型戰艦，總發電功率高達78兆瓦，電力調動靈活，不僅能滿足當前高超音速武器發射需求，還預留了充足電力冗餘，可適配未來激光武器、電磁炮等定向能裝備的升級迭代。長期來看，發展潛力遠超傳統機械推進戰艦。認清了保留的價值，就能看懂美軍這場推倒重來式的改裝。美軍的改造方案簡單粗暴，徹底拆除2座價值數百億的 AGS 155毫米先進艦炮，及配套巨型彈庫供彈系統，徹底拋棄過時的對陸炮擊戰術。騰出來的空間全部用於加裝 APM 大型高級載荷發射模塊，
專門適配 CPS 常規快速打擊高超音速導彈。改裝完成後，每艘朱姆沃尔特級將搭載4組大型專用發射模塊，每組可容納3枚 CPS 高超音速導彈，單件備彈12枚。作為美軍聯合研發的高超音速裝備 ，CPS 導彈採用固體助推加滑翔彈頭設計，最大飛行速度可達7至8馬赫，極限射程突破2700公里，具備全程機動變軌能力，能夠輕鬆規避現有防空反導系統的攔截，可以在戰爭初期快速摧毀敵方核心防禦節點，癱瘓對手的反介入作戰體系，為後續常規作戰打開突破口。除此之外，美軍也同步完成了多項配套升級，換裝新型 SPY-6 改進型相控陣雷達，強化了對隱身目標、高超音速機動目標的探測追蹤能力，升級光電紅外探測與電子戰系統，提升複雜電子環境下的戰場生存能力。未來還將加裝高能激光武器，補齊近程反無人機、反低空導彈的防禦短板，進一步完善攻防體系。但是這次的改裝真的徹底改寫朱姆沃爾特的命運嗎？火力軍可以明確告訴你，它確實擺脫了失敗品的標籤，但依舊無法成為全能型主力戰艦。首先，載彈量嚴重受限，持續作戰能力不足。一艘艦艇僅僅只有12枚高超音速導彈，只能支撐首輪重點目標突擊，根本無法實現持續火力壓制。高超音速導彈打完之後立刻喪失突擊能力，後續只能依靠常規導彈作戰。同時 CPS 導彈本身也存在技術局限，目前它只能打擊固定地面目標，完全无法攻擊航母、驅逐艦這類海上機動目標，並且它的基礎型僅13.6千克動能彈頭，根本難以摧毀加固工事和大型目標，而更強的殺傷彈頭至今沒有量產，再加上專屬發射模塊無法兼容其他導彈，年產量僅6到7枚，這還是在跟美國陸軍搶產能的情況下，列裝數量稀少，支撐不了大規模高強度作戰。更關鍵的是 CPS 多次測試故障不斷，艦載實彈發射要推遲到2027年，至今沒有海上實戰驗證。其次，防空反導短板依舊存在。朱姆沃爾特級在最初設計的時候就閹割了 S 波段遠程預警雷達，僅保留 X 波段高精度雷達，區域防空和反導能力遠遠不如伯克3型驅逐艦，只能專注突擊，無法兼顧全面防禦。這也導致了朱姆沃爾特的隱身優勢根本發揮不出來，它本身沒有防空反導能力，只能跟着航母或者其他艦艇編隊行動，其他的艦艇不具備隱身的能力，就它自己隱身也沒什麼用。最後也是最致命的一點，數量規模嚴重不足，難以支撐大規模戰爭。全軍僅3艘的數量，即便全部改裝完成，全員部署，也只能執行小規模精準突襲、戰略威懾任務，改變不了大規模海戰的整體格局。很顯然，這3艘朱姆沃爾特級驅逐艦是美國海軍按照指示緊急拼湊出來的，並不能夠支撐起整條戰線的主力部隊。從美國海軍的長遠規劃來看，他們心裡也非常清楚朱姆沃爾特難堪大任，已經啟動 DDG-X 下一代万噸大机項目，作為真正的主力替代型號。所以說，如今的朱姆沃爾特正處在非常尷尬的局面，雖然有隱身艦體全面推動這些先天優勢，但又被雷達殘缺、數量不足死死束縛，定位不上不下，高不成低不就。這場耗資巨大的改裝，說到底只是治標不治本的應急補救，無法從根源抹平朱姆沃爾特與生俱來的戰略預判失誤。那麼問題來了，朱姆沃爾特的這次升級究竟是一艘失敗戰艦的第2次生命，還是美國海軍面對未來競爭時的一次無奈轉型？歡迎在評論區聊聊你的看法。我是火力軍，我們下期再見。